今天在彰化县这边单位待了6年，就干了就拿了么子，在那东西就全摘田的，那面树叶我就那里面三个叶子都用的，上上里头枯燥叶子，因为我就现在我就忙着用，自己已经打的这边在那么叶子，叶子们叶子三个怎么去年就跟他们说，我就没过几年，没有什么别的想法，就是你不接吧。上个那么就确实是这么说，那你就当我就是都不是在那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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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真不是老百姓了，就是说什么什么你叫人，我那我当就我就打那的。你把对手当牛嘛，当牛什么了？你不是说那么多东西，我就说你，你这打不着，这么多手工的你也打不着，就把那么多东西，你把这些技术，土个人的野老，那俺的就是啥没过啥的，我就就我就这些，让给上半年嘛，就是那时候我就这些了，就，我这啥都是慢慢的吧，不是说不是不是不是，我弄好好放什么，都是那么多啥东西。他们这些是他们不是懂的，你都得背了，都让你们要么写书下头，都是那么大一件，就在我就让你们不写。你把那要么那么多这些想法都准备做，穿北京这边啊，是不是？都是大不了，对不起人民，都是学过几句，所以做的没得叫人家。新做的就是嘛，我说有些人他们都没得写，干部是我那边都不是写的，人家不。别嘛，你爹爹那不是老慢，对对，他们生意上给交的学员，那个他都没去，完了叫人们推了一遍，那边。我们这也没多少人，我们那时候我爸他们都没去，就不跟你们讲，就不见了面，就不跟你们讲，没事的，没事的。要是能当我都不见了，就我们那时候就没得了，你们三姐妹、六姐妹，他们我他们干的没多。面对对我们找吧，那老那不是嘛？这边的就或者就是，上对去吃吧，不是，我说那么多，我说他们你们，其他女的就不叫他们那种，你他们挺美的，挺美的，起码都我们一个。然后一等就那么的，就别么一点点的，再要那么多是抢嘛，我说都不就人家就就就，伢老就把个馒头，你不见得那么生意馒头，你就那么就馒头，就那么的，那么馒头，那么的就不过来说，过些嘛的，那么就天气不起来，就把个到外地去，我就就如果没得什么个东西了，就怎么怎么，怕我记得嘛，你个人就说你怎么样，我就说就就我就这这这这，我说，他当年就不早就不现在说个点说了，你就讲你那些年老干的现在说的。那么多家了，也不管你说是根本都让公司这么多关系都不用的，他说，那边公司都让另外一种，也没得给不了什么下了，你把这那么多人，那边哪样都没得，嫉妒他们，那边工人都这些把他让个对吧？结果他妈都一直就没有人来接受那个，没那么久啊，那么你说吧，下午去的让个这个这些忙啊，我这忙啊，他干嘛？一直对对说那个，绝对因为啥子过来就把他下午啊我。他等于就是安大略的 San Francisco 呀，他这里的卡水，听你把的用啊全部的，搞不下来种，剩下咱们都不得其他搞不种。安大略，我们这个里啊，听什么用别搞里啊，俺大娃你个这里啊，卡水这个，就是。다들파츠좋아하게고급으로도충분해다디고급디다팅당부를차리야래그치계급나러래야이제뒤주중부지나러래야파츠좋아고급충분팅당부를차리야래다디디레알아버지야다들이고급타야래아버지말해그냥저디신고만마치지전에신도하고말해다디我说好活的哒，来了不？要嘛的？俺这就是啥呢？那真的是来嘛？但最最人不济哪了呀？俺那狗狗呢？那这些的最最人，他说的，狗狗不是全部的，这些他说的，搞不起来种种事，俺这就是忙不了一面，俺讲就吃的，俺最最忙事情，当初。土色的生产力，那就是这个热化糖。俺打那新给的一些都全部是大叶子。拉松，这样说给切到。嗯，拉松。I'm so happy to be visiting San Francisco for the second time, and very happy to see you all. And this is my third visit to the United States, but the first time, really, that I have had the opportunity to have such an extended visit. So this time I have the chance to be here for2 months and visit various places. I'm very happy to have this opportunity, and it hasn't been an easy one to receive. I don't know
if you're aware of how difficult such an opportunity is to receive, but it hasn't been easy, something I've waited for quite a while, and therefore I'm very happy that it has come to pass that I'm able to visit the United States for an extended period of time. And my hope and prayer and aspiration in the future is that I will be able to come back again and again for the benefit of yourselves in a similar way. Lots of challenges, hardships, It's been more than 15 years now since I escaped Tibet and left for India. And when I did that, I left a note on my table in Tibet, and I wrote the reason for my leaving Tibet in that letter, but I also remember what I wrote so that I can tell you. The main reason why I left Tibet was because I wasn't receiving the opportunity to meet with the many friends I have in foreign countries. Now, you could say that I couldn't meet with the many disciples that I have in foreign countries, but I don't feel so certain that I have many disciples. Can he? No, it's okay. Okay. So I don't know whether to call them disciples or friends. But in any case, I wasn't getting the opportunity to meet them. And my thought at that time was, if I could go to the noble land of India, which is a free country, then I would have many more opportunities to see my friends throughout the world. But after I arrived in India, it didn't work out in exactly the way I had hoped. There were lots of challenges and a lot of hardships. It wasn't easy to just automatically go and travel throughout the world and meet all my friends throughout the world. So that continued along that way for some time, but now it looks like things are opening up a little bit. It seems that there might be some more freedoms opening up. And I really feel that maybe now I'm getting closer to fulfilling my hopes and aspirations that I had made 15 years ago.
So I have great trust in this. 아니 다 간다. 내 미스드 가슈레 디스 가슈레. 간다데 로 듀네 레베갈야 루르다 까마바레스 우지르체. 라사. 드리게요. 라사. 아니 다드네 지 드네 로지피 걸이야 간다 주주주주지 다 간다 드드 제제 총브레 제산도 미진나로야 지 요아 다 챌린지 방법을 총브레 요아 뭐 총브레 제산 다디 요아 총브디 네게 가수라다 지 out of my control 좀으로다 다디 요아 동도 유연에 就要亲自去干嘛嘞？那讲都是钱。但因为呢，听有些什么地方，那迷茫不起来啊，搞出来的这，搞出来偏头，用别的，这玩意儿钱都是什么嘞？这印度啥呢？啊，本来敌人都不吃吃什么的，讲什么迷茫不起来呀，用些，人家说么土呀当，人家说了，因为呢，也得是搞出来这，搞出来这。 搞不用啊，当那新的胜利啊，就第一啊，给第一啊，给搞出来，他团结中设计，这都是三百多，这个都研究生，但第团结中生，但我们啊就搞出来，但你没进那里研究，我们不去不的，但这个都是三百多，这个，搞出来这。 Even though out of my control, but there's a good purpose. Some other tongues, other in this time, Kanda, Kan Sound, the Yom, the Kabusha, Chun Shai, Lassam, I wish I should have it, Lassam. When I was 7 years old, I was recognized as the Karmapa, but I had no plans for this to happen. I had no preparations for this. When I was 14, I left Tibet and came to India and have gone through many challenges that entailed. So I've gone through lots of big changes in my life, and many of them have been out of my control. But nevertheless, I think that these changes can serve a good purpose. For example, I've had the opportunity to be together with you here today, and I really feel that this opportunity for us to be together today may provide you with some small condition to further increase your own joy, happiness, and well-being. And therefore, even though there have been great changes and challenges in my life, they are not for no purpose, they can be put to a good purpose and become useful. So again, I'm so happy to see you all, and thank you very much. Thank you.春阳普照大地，洒落一地的银白，微风徐徐拂过树梢，带来盎然生机。越过幽闭小径后，放眼望去，便是静谧又安详的眉山护生园。位于嘉义县民丰朴实的眉山乡，隶属于海涛法师慈悲置业中华护生协会，占地面积约10甲的土地上，林木葱郁，层层环绕宽广的园区里，滋养着许多物命。
为了照料及管理上的方便，园内的狗儿被安置于三个不同的区域内，无论是哪种体型的犬类，一见到人就快乐地摇尾示好。当欲望围栏接近，狗儿们就愈加热情，此起彼落的叫声好比狗儿们的欢迎问候声从四面八方传来。向前触摸狗儿与之同乐，每只狗儿欣喜若狂的模样无不烙印在脑海里，令人难以忘怀。原来快乐不只是讲求身体上的满足，心灵上的富足也很重要的，对狗儿们而言更是如此。珍惜这难得的喜悦，愿此回忆长存彼此心间。眉山护生园中不同种类的牛群们则集体生活在同一个空间里，像是黄牛、耕牛、水牛、乳牛等，到了园内唯一的牛区里，有的牛儿张口大啖牧草、玉米、谷物等素食饲料，有的嘴里仿出食物，有的做谋谋生。被牛儿舔舐手部的同时，与之四目相交，仿佛在诉说着他们的愉悦，欢迎着我们的到来。为了提供动物们安稳的生活环境，并维持园区的运作，除了感谢海涛法师慈悲的大爱外，也要感谢工作人员们，秉持着佛陀的教法，用爱心来灌溉这片大家园，为了让此殊胜的慈悲善行生生不息，所有的动物们皆能于此安享晚年，并且永续经营眉山护生园这片动物们的清净乐土。实践佛陀爱护一切生命的慈悲本怀，并成就救护生命的伟大功德。护持账号42138483 42138483，户名中华护生协会。从前，菩萨身为凡人，是一位童子，他已皈依三宝，持戒精严。他的舅父是一位商人。有一天，童子与商人舅父同行，沿街叫卖珠宝，挣钱维持生计。来看看我的珠宝，都很合适你哦。您好，随意看看我的珠宝吧，样式都很好看呐。不要错过呀。这样一路走着，慢慢来到了他国。商人先行渡河，到了一户寡妇人家，保证货真价实，样式新颖，这里有样式美丽的珠宝出售呀，快来看看呀。母亲，母亲，母亲，有一位珠宝商路过，我们家有个澡盆，
可以用来跟这个商人交换一些白珠啊。哦，好啊。母亲，快来呀！请您看看，这个澡盆可以和您交换一点白珠吗？哦，这是一个真正的宝盆啊，价值连城，没想到竟然会埋没在这种地方，我今天运气实在太好了。等等，我可千万不能让这母女俩看出来。哼，这是假货。你们拿这种不值钱的东西给我看，想要弄脏我的手啊。哼，哎呀，弄了半天原来是个假的呀。 不是这样的，原来他们家是骗子呀。哎呀，真是太丢人了，还怎么好意思出门见人。过了一会儿，童子过河后也来到寡妇家中，女儿又想要拿澡盆来换些白珠。不行，前面发生的事情已经让我们受够耻辱了，我们要以此为戒呀，不可以再犯同样的错误。可是妈妈，我看这个童子有仁人之相，不像先前那个贪心又残酷的奸商啊，求求您了。唉，这个你先看看吧。哦，哎呀，这澡盆可是紫魔晶制成的宝物啊。啊，我愿意用我全部的火来交换它，请问可以吗？哎，好啊，太好了。那个还希望您能补给我两枚金钱，让我能够雇渡船回家。啊，当然可以了。你真是个诚实的人，刚才有另一个珠宝商人还骗我们说这是假货呢。啊，难道是舅父？商人在附近歇了一会儿，觉得是时候去骗得宝盆了，于是又转回到寡妇家。你看看这条，你戴上一定很漂亮呀。妈妈戴上会更好呢。哎，今天呀算你运气好，我就用这几个珠子跟你交换澡盆呢。刚刚有个有良心的童子用他全部的明珠来换了我那一个金澡盆，还觉得太便宜了呢。你这奸商，再不快走就别怪我拿拐杖打你出门了。啊，一定是搞错了。别，不要啊。这是怎么回事？慌慌张张的。
宝盆呐！啊！我好像听到了舅父的声音。性急懊恼的商人气急败坏，捶胸顿足，即刻吐血而死。菩萨守性持戒，以获至宝。毗婆达多贪心欺诈，以致丧身呐。童子者，即是我身；舅父者，就是毗婆达多。接下来请收看海涛法师弘法讲座。观自在菩萨。
佛法的目的是为了度众生，所以各位一定要发愿做一个众生喜欢接近你的人，哪怕再坏的杀人魔王都很喜欢接近你，这个很重要。所以佛陀说，如果你经常不施一点水或是做烟供食物，特别给那些可怜的鬼道，那你将来有一个特色，就是坏人恶罗刹最凶的鬼看到你都会喜欢你而不会伤害你，这样他就可以得度。我们佛教徒修行就是在学习佛陀的慈悲，那当然慈悲的对象就是所有的各种的众生，所以首先我们自己当然不能去伤害到众生，第二个就是也更不能让众生讨厌我们，我们要用各种的方法跟所有的众生结那个缘，那将来你懂了佛法了，甚至最后成佛了，你才可以度他。对自己要有惭愧心，觉得自己对不起众生，那对所有的众生世界要有报恩心，所以各位到佛前一定会这样合掌。那事实上这个合掌
养成习惯，对花合掌，对书合掌，所以对一栋大楼也要合掌，对一个太阳我们也要感谢，就是要感谢万事万物。特别在佛经都有说，每一个菩萨都发愿要成佛，为了要成佛，他会示现成水来给众生喝，示现成桥让大家过，示现成树木来帮助人类，只要能够帮助众生的这些物质他都会去示现。所谓对众生有感恩的心，这个一定要培养啊。也就是说，就像我刚刚以前刚出家很会拜佛，擦干擦把桌子擦干净，那我的师父就会说，你要把佛桌擦干净，但是你要把外面的垃圾啊，别人的花园啊都扫干净。你这么认真在拜这个木头，但是真正你要尊敬的是所有的生命，包括一个可怜的人，包括一个小偷，你要这样去尊重对方，那才叫拜佛。大乘佛教的一个重点，我们有时候拜佛把这个最宝贵的头顶都放在地上，这个意思是说最脏的都是放在我们头顶上的。这个人杀人放火再怎么坏，他都是你头顶上的众生，要这样子尊敬对方。但事实上将来你想成为一个佛，那就是所有众生都尊敬你。那如何让所有众生都尊敬你？那在因果上，我们必须从很尊敬众生，包括一只小蚂蚁开始做起，那你将来才能够成佛被尊敬而跟你学佛。感恩的心是来自于尊敬，也因为尊敬才会希望对方快乐离苦。当然就像刚刚各位看到仁波切，明明他年纪比我大，但是因为站在佛法上，那我们只要哪一位法师上师主法，不管谁，那我们就会去拜，去顶礼，去尊敬，因为我们尊敬这个法更重要。所以当然佛法的内容很深很高，但是我们必须学习变成很谦虚，去尊敬。就像我们的观音菩萨，他头上顶着阿弥陀佛，那我的师父就常给我说，为什么观音菩萨要头上顶着阿弥陀佛呢？因为对观音菩萨来说，一只小蚂蚁，最脏的众生，最坏的众生，都是他头上的阿弥陀佛，他这样来尊敬他，才可以让对方往生极乐世界。在台湾出家，很多道场就很严，你来出家，哪怕你是最有钱的，哪怕你是博士，那我们一开始前两年都是每天这边扫水沟、洗盘子，所以每天做的都是那些事，除了没有帮师父洗澡，其他都做了。因为他就要把你这个我慢消除掉，然后学习怎么去尊敬众生。那不然的话，将来学佛学多了，还会看不起众生，那就没办法。所以我这个讲的这个虽然很简单，可能我讲久一点，我的意思是说，你如果决心要修行了，就怕你这个朋友对不起你，你的先生对不起你，你都不能有一点点看不起他。所以释迦牟尼佛过去做一个菩萨叫常不轻菩萨，就是说他永远不轻视众生，只要有一个人走过他面前，他甚至跪下来跟他顶礼，他说佛陀的过去式就这样去实现。所以在藏传佛教有七支供，但是我们汉人是叫普贤十大愿十条，这十条里面有一条就是永远要
服务、尊敬众生，要有这个愿，这个是一个戒律，那这样才能够真正去发菩提心。所以在佛教里面，什么叫戒？对我们来讲，你只要听到这个有道理，或这一句话有道理，或是这个经典有道理，那你就必须要受这个戒，你要去实践，而且不能改变。所以我们各位在修家行，拜十万拜，那很多人就有时候会忘了这个道理。我拜十万拜，然后我才可以修更高的法。但是如果他没有这种惭愧心、感恩心，来消除自己真正的傲慢，等他拜完十万拜，他就多了很大的骄傲，那就麻烦了。因为一个傲慢的人，他已经没办法学习佛法，因为佛法装不进去。那一个傲慢的人，他一定会讨厌他不喜欢的人，那就会舍弃众生，然后他就没办法了解佛法是什么。所以在我们汉传佛教，阿弥陀佛旁边有一尊大势至菩萨，这个大势至菩萨上面有一个罐子，它里面放的是骨灰，人的骨灰，意思说大势至菩萨把他死亡的爸爸妈妈骨灰放在头顶，这样发愿，愿我把所有的众生的骨灰都当作我爸爸妈妈的骨灰，放在我的头上去孝顺，而为他们而成佛。大势至菩萨在藏传佛教应该示现叫金刚手菩萨，他是最有力量。这个意思，这是最有力量，就是来自于他最谦虚，他最经常去卑贱自己，去把别人提得高高的，服务别人，所以他才会变成最有力量。所以这个意思是说，就算你做老板，事实上你是要来服务你的员工的，照顾他的生活，照顾他的金钱，服务我们的客户。如果你是个佛教徒，你要变成这个观念。如果你是一个领导，就算你是个皇帝，那你是要让老百姓都比你有钱，老百姓比你快乐，这才叫佛教的皇帝领导。对自己有惭愧心，对所有众生要报恩尊敬。第三条呢，就要对三宝有绝对的信心，因为这样我们皈依三宝。第四呢，那各位就要开始实修了，那讲的就是深信因果。既然我们对三宝有信心，就要相信轮回。轮回的快乐跟痛苦来自于你的行为，叫业。我们对因果、对轮回要有信心，就要开始断恶修善。就刚刚受五戒、守十善业，如何布施、护持三宝，要这样去实践，这个叫下士道啊。所以对学佛开始来讲，持戒，那就是不要去伤害到众生，因为你伤害到众生，一定伤害到自己，这是一定的因果。所以佛陀要我们在家居士要守五戒，第一条就是不杀害生命，第二条不偷盗他人财物，第三条不要邪淫破坏自己或别人的感情生活，第四条不要骗人，第五条不要喝酒吸毒，这是最基本的。又变成佛陀告诉我们，身口意不要造恶业。所以身体有三条，各位刚刚念了，不杀生、不偷盗、不邪淫。嘴巴那就要达到不骗人、不骂人、不背后说人是非、不两舌，就是再来不绮语，不讲没意义的话，不要讲虚伪巴结的话。那像各位在听这个，你会觉得啊，这个我很熟了，反正比较无聊，但是这样不对。站在大乘是说，愿全世界的所有人都不骗人，
都不骂人，你要把这个成为你的责任，所以你就会做不完，而不是说我吃素了，我不杀生了，那没事干。那在大乘时，这个不杀生，你不能一直想你自己，要讲愿全世界的所有众生都不杀生，就像弥勒菩萨他发愿成佛，第一条戒律要定的就是没有众生的肉被吃，没有人在吃肉，成为他敬未来际的努力。所以除了不造恶业，还要把恶业变成善业，进一步还要当愿所有众生都如此。比如说第一条我们就会这样发愿，不杀生，进一步救护所有生命，更进一步当愿所有众生都不杀生，救护所有生命，要这样来守戒律。所以就像各位在德国好了，你要一直想，希望在我们德国里面的任何一只小动物都不要被杀，愿所有的德国人都不会杀生，还会救护所有生命，甚至你要推广到整个世界，希望大家都不杀生、吃素、救生命，那你要花好几辈子的努力，所以这成为一个菩萨的修行。佛法没有深跟浅，如果你问你自己不杀生，那没什么，那就是一个人，但是站在佛的心是所有众生，所以如何让所有众生都不要被杀，也都不会杀生，而且所有众生都懂得保护众生，那就成为你的愿。那这个愿，愿力才是我们真正的生命，敬未来际，不断地在实践这个愿，就是从现在开始，不要吝啬、贪心，还要经常布施。心里的第二条，不要生气、爱生气、恨，还要经常悲悯心、同情别人。第三个，内心里面永远要正知正见，不要邪见，永远要相信因果。所以佛陀说，第四条就是你要相信因果轮回，所以在行为上你要守五戒、修十善业、常行布施，那这个布施就是供养三宝、帮助贫穷。如果你这样做，这一辈子快乐，来世也快乐，那你就得到人天的这种快乐。那前面所说的就是世间所有人在追求的世间的快乐，哦，这辈子快快乐乐、健康有钱，下辈子还可以更快乐升天，乃至更富贵更有钱。那如果你要得到这种快乐，那就刚刚讲，你要相信因果，守戒律，经常布施。现在各位听我这样说，你要发愿，千万不要说哟，我受完戒了，我布施啊，我持戒，这样还不够。那大乘佛教是我们虽然知道这个道理，但是每天都合掌，当愿众生，只要看到人、看到生命，都希望他们能够持戒布施，永远有世俗的快乐，要不断不断的这样祈愿。那再来就要进入佛教的目的了。第五种心叫出离心。为什么叫出离心？因为让你做皇帝，让你做天上的上帝，他福报享完了，他又继续在轮回，轮回就是变化，就会很痛苦。所以佛陀希望大家都能够停止轮回。那停止轮回，那叫断除轮回的因。我们为什么会来轮回？因为我们内心有烦恼、贪嗔痴。你内心有烦恼，你的身口意就会造业，你造了这个业，这个业就会让你轮回。就像各位投胎到德国、投胎在中国、投胎在台湾，大部分人都是因为这个业把他拉去投胎，而不是发愿。所以说我妈妈最后老了在生病，她经常跟我说，哎呦，生病很痛苦啊，我才有机会跟她说，那你知道我为什么要出家了？因为
做人很痛苦啊，生病很痛苦啊，那我们出家才能够消灭这个轮回痛苦的因，不然你再有钱，活了再长寿，最后的时间都是很痛苦的。所以有一个很残忍的事实真相，为什么呢？各位，你现在觉得所有快乐的都是痛苦的开始，爱情、漂亮、有钱、地位高，这些凡事存在的都是变化无常的。这个世间唯一不会改变的真理就是什么都会变化，你一定要放在心里，不然的话你就想说我要永远跟他在一起，我要永远健康，那你将来会很苦。所以我记得我要出家以前，我的师父叫我修，一切都是无常的，都是苦的，就要修两年，光这个就修两年。所以每天都要去想这个问题，礼拜六礼拜天不上班，就要去师父的面前打坐，从早找到晚，每天就在想这个问题，想到你自己掉眼泪，什么东西都会变的，什么东西都是痛苦的，不然的话，他说你出家没有用，这些你要看清楚。对这个各位一定要去思维，佛陀讲的所有存在的都是不断在变化，所以我们中国人会讲黑无常白无常，所以这个黑白就代表白天晚上，就像无常一样，就像鬼一样，一下就过去了。而且所有的感受都是痛苦的，如果你觉得漂亮啊、有钱啊、谈恋爱啊、别人对我很好啊，你一点点感受你也会苦，因为这个感受也会变化的，你一执着感受你就会痛苦。而且更重要的，诸法无我，你只要一切的存在都没有一个不变的，你能够控制的，包括我自己，我自己这个我你都不能控制，最坚硬的牙齿它最后都会掉了。所以这个世界没有一样东西是不变的、永恒的，这一点一定要各位要去看清楚。就像现在，我想我们跟各位搞不好认识几百世了，不能讲这个，因为我讲你就骂我。唯有这辈子我终于做出家人，然后你就乖乖坐在那边听啊，你才终于一点听，然后呢，但是问题你要去把你听到的放在你心里面，那大家就没有白见面了，没有白来了解这个真理。不然你每天一直修行，希望我不要得癌症，希望我不要死，那是不可能的事情。修行就是你得癌症，你死亡，不管产生什么改变，你心里接受，你心里完全接受，这个叫出离心。所以在佛经里面，我们出家人也叫自杀者，听起来很难听。这个自杀不是杀死身体，因为生命很苦，你要杀死轮回的因。那轮回因是什么？就是我们的无明、我执，没有智慧，贪爱执着，所以叫无明为父亲，贪爱为母亲，那你就会痛苦轮回。所以各位要断除这个贪爱执着无明，不然我们永远在轮回受苦。大乘佛教刚刚讲的是我们一般叫中士道，解脱了啊，世间做皇帝做有钱也不究竟，所以我要解脱。那什么叫大乘佛教呢？不是自己解脱，而是要让所有众生都得到解脱，那这个变成一种悲心、慈悲心，感受到众生的苦，而把众生的苦成为你修行的责任，一定要让所有众生都离苦，这种大悲心。那我们真正升起了对众生的悲心，所以那我们就会去受菩萨戒。那这个菩萨戒是戒什么？戒自私，我不能为了个人的快乐或解脱而修行，我要为所有众生的解脱成佛而修行，这个叫菩萨戒。重点来了，这佛教的重点，因为有了这种
承担众生痛苦的悲心，所以为了要让所有众生痛苦离开轮回的痛苦，一定要成佛，唯有成佛没有办法圆满这个事情，所以以这个愿而发成佛的心，那就是无上菩提心，就是大乘佛教的重点。那发了无上菩提心要怎么修呢？那我们就是叫修波罗蜜，叫福慧双修。福慧双修是一方面断除自己的贪嗔痴傲慢懒惰这些，这个叫自利。在自利的过程里面，天天去利益众生，所以去布施，对众生持戒忍辱，这个叫修六度波罗蜜，或是修十波罗蜜，一直在自利利他，从利他里面而自利，利他叫福，然后呢，自利叫慧，叫福慧双修。像各位听我这样说，那你一定要想说，我要让所有德国人、所有欧洲人都知道，这才叫菩提心。菩提心是一个愿，它的对象是所有的生命，就像那些小蚂蚁，百千万亿只，我都要让他们不要被杀，有东西吃，将来他们可以皈依三宝，有机会做人，要成为你生命的动力，一定要一直告诉自己这个。就像我们中午在跟我们尊贵的仁波切聊天，我们就问仁波切说，他为什么会在德国、欧洲弘法？这个就是因为仁波切累世在这个地区修了大福报，甚至做皇帝要这样付出，所以要把这个福报积好，然后呢，才能够推一点点佛法。因为没有积好这些因缘福报，那要去推动佛教就很困难。所以，但是做菩萨就永远不能休息，反正就是不断的修福报，不断的去影响别人。我们佛教有一句话，形容菩萨，身如乞丐，身体是个乞丐，心如黄金。虽然很孤独，就有一个人，但是内心想的是整个世界，整个众生，敬畏来济，要让他们快乐，最后让他们成佛，这个叫菩提心。所以我的师父也常叫我背，为什么？地球是道场，你要绕着跑。众生是父母，不管非洲，不管鬼道，不管地狱道，小蚂蚁都是父母，你要去帮助他，你要去度他。那各位，所谓菩萨戒发菩提心，要有这样的心量。所以各位，如果你发了菩提心，你不能光研究佛教，你要研究的是世界所有宗教。你也不能光研究说我是汉传，我是藏传，只要帮助众生人类的方法你都要学，不分南传佛教、汉传佛教、藏传佛教，世间的好事，只要帮助众生的善法都是佛法，那这个才叫真正的菩提心。当然有人会说， 我口袋没半毛钱啊，我怎么去影响普度众生呢？这句话是错的，心灵的力量不可思议，只要你的心是保持在慈悲的菩提心，那所有佛的心就会融入在你的心里面。所以经典说，一佛出世，千佛护持，一个人发起愿意帮助众生成佛的心，十方诸佛的力量就在你身上。那这个叫甘玛巴，叫行佛的事业，在实践佛的事业，而不是你在做，而是佛，我们跟所有的佛合在一起的力量在帮助这个世界。所以最后就是希望各位保持这样的心态，今天你喝一杯水，什么叫菩提心？不是你在喝，愿所有众生都喝到水，这样就好了。今天你穿一件衣服，你观想，愿所有众生都有好的温暖的衣服穿。所以今天你在心情很好，
那你要想，愿所有众生心里都没有烦恼，都心情很好。然后你要像妈妈想的独生子一样的去想所有的生命，还要培养这种菩提心。那有这个心态去实践行为，叫波罗蜜，这就是一个菩萨的行为。